用游泳池给猫洗澡，馄饨差点淹死自己。上次给潇潇洗澡，是因为它掉坑里弄脏了；上次给胡椒米洗澡，是因为它掉臭水沟里弄臭了。那这次给馄饨洗澡，我也得找一个合理的理由吧？呀，馄饨，你掉猫砂盆了，一定臭了吧？来，我给你洗个澡。这次给馄饨准备的还是一个游泳池，看馄饨这期待的样子，一定迫不及待想游泳了吧？趁馄饨一个不注意，赶紧把它扔下水。我预估错了馄饨的身高，它居然能站在游泳池里，这就很尴尬了。馄饨呀，要不我拉着你后腿，你随便扒拉2下就到游泳啦。算了，我们还是洗澡吧。一听到洗澡，馄饨马上慌了，疯狂挣扎着要出来，结果不小心一头扎进了水里。这个不是啦！在一旁看着儿子洗澡的潇潇急了，和馄饨一唱一和的。小，要不你来替儿子洗澡？本以为饺子才是我们家的洗澡困难户，馄饨这次洗澡比饺子还难，好不容易哄着他趴在游泳池边，给他半边身子搓洗一下。左边洗完了，刚想给他洗右边，咋还坐地起价呢？馄饨马上就不配合啦，疯狂嚎叫着要出来，一脸要和我同归于尽的样子。馄饨，你还没洗干净呢，我们再搓另外半边身子。怕馄饨气到自己，这次洗澡就此作罢，赶紧把它捞出来拧干水。馄饨一个劲的往我身上钻，把我也弄得湿哒哒的，真不知道今天是洗馄饨还是洗我。看馄饨这粉嫩的小肚皮，你这猫果然是实心的。把馄饨身上的水分擦干一些，赶紧送它进烤箱。看着客厅湿的，给馄饨洗澡也太难了吧。说起来，家里现在还有3只没洗澡的猫啦，大家想看哪只猫洗澡？要不这样，1万点赞洗猪哥，2万点赞洗橘子，3万点赞洗饺子，10万点赞洗潇潇。哎呀，潇潇你放心吧，点不到10万的。